老高在1个月前有一支视频曾讲解过 ChatGPT 太可怕的主题。在影片尾端，老高总结了说道 ：AI 只是工具，而最终谁能够掌握的更多和用的更好的 AI 工具，那你无论在任何的职场或者生意上，你都能够比其他还没掌握好 AI 工具的人来说，会有更好的优势。所以在今天的视频，我们为大家准备了3款在职场上必备要使用的 AI 工具，让你在学习后有机会在职场上升职和提高工作效率。这3款工具包括可以使用简单的指令让你生成 Excel 公式，或者生成一个客制化的视频，让你可以提高与顾客的互动。还有就是利用这个 AI 工具，让你给出每个提示词都能够得到优化，而最终可以获得你满意的成品。好，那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今天的影片。有时我们需要在 Microsoft Excel 中编写一些复杂的公式，但是往往在我们的繁忙工作里会很难记得住那么多复杂的公式。所以今天第一个要推荐使用的工具是这个 Excel Formula Bot 的网站。这个工具让你很轻松地给出指令，然后它会根据你指定的指令生成一个公式给你。它可以应用在 Google Sheets 和 Microsoft Excel。那我来做2个演示给大家看看。第一个演示会比较简单，而这个问题陈述是我在 Google Sheet 1这里有一些员工的薪水资料，然后我想把这些薪水的数额放入在 Sheet 2。大家请注意，我把 Sheet 2的排名已经和 Sheet 1的名字顺序是弄成不一样了。现在我们可以利用 Formula Bot 来生成公式。在你注册了户口后，首先你需要选择你的文件是要使用在哪个平台。那我是使用 Google Sheets， 然后这里我们选择 Generate。现在在这里，我们就需要输入一个具体想要解决什么问题的公式。我会输入 Find Salary， 这个 Salary 数据是来自 Column C 的 Sheet 1， 所以我会加上挂号 Column C， 然后是 From Sheet 1。接下来输入 By the Name， 而这个名字是根据 Sheet 2里的名字，所以我就放了 Column A， 然后来自 Sheet 2。之后我们就按 Submit， 很快我们就可以得到这组的公式串码。现在我们可以直接复制这组公式串码，然后粘贴在这里。我们来对比看看这些薪水数据是不是能对得上。能看到每个名字和数额都和 Sheet 1的对得上，所以这组公式串码是没问题，可以使用。现在我们来看第2个问题。这个问题可能我们需要生成少许复杂的公式。在这个演示里，我需要知道这些员工没进公司的原因里，如果他们给出的理由是涵盖有 COVID 和 Fever 字眼，那么就会得到 Approved 批准。相反的就会得到 Not Approved 不批准。那我们回到 Formula Bot， 选择回 Google Sheet 和 Generate。 这个问题我会输入，如果 Column B 包含 COVID 或 Fever， 则应显示 Approved， 否则应显示 Not Approved。 确定后就直接按 Submit。 得出公式后直接复制，然后再粘贴在这里。第一个直接显示了 Not Approved， 那因为这里面没有那2个字眼。现在我们可以直接把这个公式拖到我们现有的行间里，能看到每个有 Approved 的状态里面的字眼都是有 COVID 或者 Fever， 所以这个公式也没有问题。除了生成公式，有时候可能我们会遇到有些公式你并不清楚知道这些公式的用途，那么你可以复制这些公式，然后在这个工具上粘贴那段公式，之后这里选择 Explain 而不是 Generate， 这样我们就可以从公式里得到这个公式的解释。那可以看到它的解释就是刚才我所提出的问题公式。这个的确是非常好用的工具，而且它的收费配套也不会太贵，基本配套每月才只需$6.99，然后你就可以每月无限产出 Excel 公式。接下来要推荐这个 AI 工具，除了能让你在职场上增加多一个 AI 技能之外，依靠它来制作视频，你还能够帮助公司与客户维持一个良好的人际关系。那这个工具叫做 Be Human AI。Be Human 的 AI Studio 通过个性化视频可以克隆你的面部和声音，然后制作出一个独特的视频。这些视频可以应用在这些行业领域里，包括电子商务、汽车、销售与市场行销等等。Be Human 其实是有非常多的优势，包括它的视频打开率会增加有 124%， 点击率提高有 593%， 和最终转换率也增加有 302%。但它有一个最特别功能，就是当你创建了一支视频，而这支视频它可以根据你提前设定的数据，我所讲的数据包括了客户的名字、公司名或者产品名称，它都会根据这些数据名称来个别称呼它们。目前 Be Human 还是在测试阶段，
所以他们的测试收费价格最低从每月39美元，每月可以生成200支视频。至于免费用户，每月可以生成15支视频。在登录进来后，你可以选择克隆自己的视频来开始。先录制一段视频，之后在文本上可以输入你要发送视频的对象名字，然后你就可以准备发送电子邮件、WhatsApp 或者其他的社交媒体。当不同用户打开视频时，他们都会听到他们自己的称呼或者公司名字。Hello Martin, Hello Anna, Hello Maria。这样你就完成了一个商业销售视频，而且每个都是独一无二，让你的顾客可以感受到不一样的个性化视频。如果你在搜索引擎上寻找 Prompt Engineering 工作，网络上就有很多公司正在聘请这种新型的工作职位。所以，不管你是不是专业在这个领域上，我们如果需要使用更多的 AI 工具，就必须学会如何掌握好给出一个好的提示，然后得到我们最想要的成品。那第3个要推荐 AI 工具就是这个 Prompt Perfect， 它的诞生就是为了让提示词提升至完美。目前这个提示词优化器可以为这些 AI 模型 ChatGPT、GPT-4 与 GPT-3、DALL-E、Stable Diffusion、Midjourney 和 Lexica 能够创建出优化的提示词，让你得到满意的生成结果。它是非常简单的操作。首先，你需要选择目标 AI 模型，然后输入你自己的原始提示词，之后它会根据你的原始提示词进行优化。在这个优化的提示词里，它还会给你解释到它所优化的词汇里为什么涵盖了这些词句。它会让你原本只有几个字眼的提示词，自动加入了它认为可以添加的词句，让你的生成结果接近完美。那来对比看看，在原本的提示词，它只能生成这样的图片，但经过优化的提示词，它的生成图片完全和原生的图片差了几个级别，让你的图片更加生动，更加的优美了。目前它的收费模式有免费版和收费版。免费账号可以获得一次性的20个 credits， 然后也可以通过解锁成就来获得另外20个 credits。而他们的收费配套总共有4个，最便宜的可以订阅每月 9.99 美元的配套，每月可获得100个 credits。那各位伙伴可以根据自身所需使用到的 credits 来决定续费哪个配套。我现在注册了一个免费户口，来测试看看它的优化效果。第一步，我选择的 AI 模型是 Midjourney。第二步，我们可以添加一些附加功能上去，让这个提示词能够更加精准地优化我们想要的结果。但在这里的某些附加功能，它会有额外收取一个 credits， 比如这个预览之前或之后的功能，如果你打开它，它就会多收取一个 credits。如果你不需要这项功能，只需关闭它就行。这个部分还可以设置质量的设定、语言设定，还有最后一个是温和设定。设置好之后，现在我先输入一个简单的提示词。在输入提示词后，这里就会显示将会收取4个 credits 费用。好，来看看它的生成结果和优化的提示词。在原本的提示词，这辆跑车看起来不够真实，有点梦幻。但优化了提示词后，整辆车的线条比较明显，有立体的感觉。不过它这里有一个说明，预览结果可能无法反映目标模型的真实输出，所以我们需要复制这个提示词，然后在原生网站上再看看它的最终生成效果。那可以看到，的确在原生网站使用它的优化提示词后，得到的生成结果真的提升了很多。现在整个图片看起来非常有超跑广告的感觉。所以不管你是优化文本模型或者图片模型，都可以利用这个那么棒的工具，让它协助你产生更好的生成结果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如果以上这3个工具都有帮助到你的话，请帮我们按赞和分享这个视频。也希望还没订阅易乐学频道的伙伴们，可以点击订阅按钮和开启小铃铛。感谢各位的观看与支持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